好，我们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介绍的就是这狗狗小百科，野生动物小百科哟。好了，我没看到，认真一点，你看到了？有吧？没有？对啊，这样才对。还变色哎！好，快点，那种很漂亮。亲亲，好好拿，亲亲哦。目录大概是长这样，不要让看，他们看不懂日文。我一直觉得这只老虎很酷哎，你们觉得吗？喜欢老虎的观众们，只是我觉得它身体有点恶心，怎么是一坨的？哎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好恶，三坨。它根本把自己身体博美犬，而且我很好奇，看起来很可爱，它是很凶。我很好奇那些拍摄人员是怎么拍的，还靠那么近哎？我知道他们是用镜头拉近，只是老虎干嘛对着他吧？太完美了吧！吉娃娃飞着，你很烦呢。而且那老虎看起来很准备要跳级攻击那摄影师。吉娃娃很可爱，可是他很爱乱叫，很神经病。搞神经病？干嘛？真的啊？吉娃娃很神经病，跟大象一样，只是大象不神经病，他有点神经质。其实神经病就是神经大条啊，神经质。神经质？我不知道，好像跟神经病一样。我是猪王，那你跟我猪王？没有，很奇怪。那可是不可以嘞，我乱说的，这不是日文，不要学。我说老虎啊，他那么想念我。嗯，这是脏话吗？哦，我是。其实啊，羚羊就是你。啊？哦，找到了。告诉你们一个秘密，羚羊啊，应该有人听过，我同学告诉我的，不要讲说他全名了，赖全胜，赖圈圈才对啊，赖圈胜就没人，好，他要去收看搞笑影片吗？嗯。可惜啊，随便，我一直觉得这羚羊屁股很有意见，为什么这有个三角形啊，看起来像比基尼内裤哎，比基尼内裤我喜欢，只是怎么长在屁股上面啊，而且还长一半而已，就没有，这太奇怪了，好快点啊，其实我不喜欢比基尼内裤哎，很恶，对，直接缩进去。贵宾狗，你知道比基尼非常的可爱。比基尼内裤最不好的优点就是，你拿出来之后里面都超臭的。塞在屁股里面。西施犬，很可爱哦。长大也非常的可爱。你知道有人去天体沙滩？告诉你们一个小知识，天体沙滩只要进去了之后，你来讲，全身就要脱光光。所以在那边可以得到好看，只是你自己也会被看到。马尔济斯，没有，马尔济斯好可爱。马尔济斯，打输了。这大猩猩的脸很龟毛哎，古猫啊，有点像那种，而且它还有一种是这样，阿姐，我才不要见你啊，这个。不要借他的东西哦！我超贵。腊肠犬，腊肠狗吧？好可爱。腊肠狗还腊肠犬？他写的犬，你念狗啦。有些书上面就是会这样啊。约夏克，他有一个笑脸。为什么这本书不叫《犬犬小百科》啊？很像龟毛猩猩。我很孤寞，我想要皮卡丘那个 PPAP 的影片，他就说皮卡皮卡丘，然后就突然出现一只什么，砰砰啊，砰砰啊，那个超好笑的，啊，你好，今天影片差不多就这样，那你介绍完，
雪纳瑞最后一个非常的可爱，他有一身胡子，是在小姐与流浪里面的流浪狗。我没看过，我也没看过，在 DC Channel 的，真的，对啊。好，拜拜。好，今天影片就这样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可以按赞，就是喜欢的意思。拜拜。